陆的那，经过大陆坐后面就顺向那个山坡，对，这边会去做开辟，对对，这样。不是顺向，对，工程有工程上的客户啦，你你不是啊，那个计划道路总是开辟之后，对大家的出路比较好好使用，对，这已经很难得了啦，对，好，没关系，好，你刚刚在说的是，对，他的里长说的那个位置，那我看这一张。这个地方它是说往直的，对，啊，下面它这个是福德街，这边是好段子，它到底这个段子在福德街上吗？不是在福德街上。啊，它不然它这个怎么这样子画嘞？不是在福德街上。你看它是什么？南侧。对啊，南侧啊，本案的南侧。啊，南侧啊，这个位置详细的精确是位置是南侧是哪里？这个我们已经有专项报告了，这个都会由西部设计顾问他们在去做这个。我们有这个权利啊，因为我们要知道他到底是不是在福德街上。现在也跟各位。假使在福德街上，那台机都断掉啊，因为平行。不是啊，不是啊，松德路也盖了那么多高房子了，哦，所以这个工程会去考量这个，请各位住户要不用担心了，因为我们自己在当地也住了四五十年了啊。其实这个断层后来经过这个中研院地调所，已经把它从这个活动断层把它剔除掉了，所以这个我们会再做这个评估这样。不好意思，刚说的地调所把它剔除掉了，但是实际上我们并只看到一纸公文，我们没有看到后面所有的文件说为什么他把它剔除掉，这么一个大的事情我们就看到一个公文，我们可不可以请你，我在很多场合都有提到这个事情，可不可以把它后面的这个真正的考量的这个东西给我们看啊，我们有知的权利嘛。对，这么重要的事情你知道吗？这个东延线所以会通过六次环评了以后它通过了，就是因为地调所的这一纸公文，但是我们没有看到。不是，我现在不清楚说这个意见，最主要是说觉得当地的地质环境不好，所以不应该开发还是怎样？不是，我们只是知道，我们想知道那个地调所把这个活动断层弄掉以后，我也是跟你们同样的，就是也是知道说把它移除。虽然我们以前也做过一些专探这样，对。没有，我们想知道，你说有做一些那个西部设计的专探，我们是不是可以知道那个他们专探的结果？因为我们都住在那里，是。那如果他有什么状况，那就会变成灾区，哎，不会的，不会是你说的，是我们住在那儿，不是你住在那儿，对不对？是我们住在那儿，不是您，不是您主秘住在那儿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是谁住在那？不是，现在大家都住在那里。对呀，所以我们需要这个报告嘛。大家现在就住在这里。我们大家都需要那个报告，你是住在哪里？我不知道，我知道我们都住在那边。那个是不是有报告？我不晓得，因为那是地调所。那既然你不知道，我们希望你去把它找出来给我们，因为我们来来回回就讲这么101件事情。好，对不对？来，现在还有没有其他意见？来，你是不是可以承诺给我们这个报告？我可以。不能承诺给我们这个报告吗？可不可以找出来给我们？不是，他不是我主办。我知道，但是我们今天是公听会，这里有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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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大堆什么什么信什么信的，那我就告诉你，我们这边的人对这个东西有疑虑，可不可以请你把这个资料找出来？向我们揭露，让我们知道到底是怎么回事，怎么样通过地调所，它是按照什么东西来把它出这个公文，它背后的背景是什么？好，可以吗？没有，我们去了解一下，我现在没有办法，就是可以答。但是你会去帮我们找到这个背后，支撑它出这个公文的背后的技术。这我
我不能带对方去回答这个东西，他一定有他的依据嘛，对不对？对呀、啊，我们了解他一定有，可不可以请你把他找出来？就是这么简单的问题。我们重点是在地主好不好？重点在地主好不好？对啊，重点是地主就好，那、啊、其他人请拜托哦。有地主没讲没有那个没有意见的话，让请那请大请其他可以再发言好不好？今天我刚也已经有先说明过哈，他今天是针对暂体的地主，对对对，暂体地主的话大概是这位代理的蔡先生，先跟我们这案子有关的。那未来我们会在预计应该是在农历年后哈，会针对R03那块开发基地，我们也会应该会在现场，因为我们的场地不够大。好，会在现场召开公听会，也是用这种形式会召开两场。那我想说，如果说针对那块开发基地，未来就说有任何的开发的疑虑的话，哦，那我们可能会在因为今天两边的性质不一样，我们会在那个召公听会的时候，也是会找正式各位真的地主来，哦，会好好的就说针对那块基地的一些状况来做说明。好，哎，来看看还有没有其他想进意见。请今天开会是穿越工程的，对，吃的暂停。